这样爱上了藏羚羊，爱上了一双眼，这双眼睛与爱情无关，这双眼睛会流下思念的眼泪，这双眼睛看过关于文明的思索。在古老的湖泊里，这双眼睛是山川草木情，是天地万物心，它闪烁着自然的澄澈，抵挡世俗的尘埃，安静地依偎在高原，及淡抹白色的云朵，宛若出行于远古的昼日，任自然的风烟冲洗着千年的记忆，衣着精致服饰的藏族姑娘临水唱起了曼妙婉转的歌，徐徐渺渺的歌声在雪山回荡，在湖面漫游，越苍茫越野，一条通往人间天堂的阶梯邂逅。讲的青藏铁路是一个千年铺展的梦幻，血肉的躯，钢铁的枝蔓，一直伸向拉萨的月台，结出的果子叫梦圆。我想的青藏铁路是大地飞龙的蓝天，能望见银的河、青的海、云的白帆，能望见湖泊的星星、藏红花烂漫的高原、圣洁的雪山和盛开的美丽雪莲。青藏铁路，庄严的正午，那些抵达灵魂的阳光，是阴影寻不到安置的地方。建设者急促的喘息，以及黝黑的皮肤、粗粝的手掌，一滴泪水、一抹汗水，都闪烁着晶莹和高尚。青藏铁路，伟大的苍茫，汽笛的音域挽不住鸟的翅膀。人躺下是路基，人站立是路碑。生命禁区是精神的故乡，无人区里升起人烟的旗帜。常年冻土种植火的歌唱，远山很远，近水不近，所有脚步都是里程，所有的道路都指向前方。假如风暴不来敲击门窗，假如萤火虫飞舞闪亮，爱情和思念也会趁机生长，
活在期盼团聚的时日里，像修一条铁路，连接千年期望。我在信徒朝觐的跋涉中，像修一条铁路，通往人间天堂。其实，我向往的血液一直在风沙的叶脉里奔驰。青藏高原，世界屋脊，谁有神力，谁有灵气，搭建起一架偌大的天梯。我要到喜马拉雅山上，捧回最纯净的雪水。我要到布达拉宫，接受最圣洁的洗礼。我要到我的梦想之外，发现内心的恬静和栖居的诗意。我想的青藏铁路，从梦幻中来，到现实中去。我想的青藏铁路，从现实中来，到史册中去。我想的青藏铁路，从梦幻中来，到现实中去。我想的青藏铁路，从现实中来，到史册中去。在格桑花开的季节里，一条巨龙以它傲世的姿态穿行在天地之间，云雪之端。它从风雨中归来，在寒风中吹彻岁月，在烟尘里洗尽铅华。这条吉祥的天路，成为整个中华民族永远的骄傲与自豪。虔诚的目光只追逐太阳，跃动闪亮的光辉，用执拗的名字诉说坚持，一生只要这纯粹。火焰的花蕊无视隐晦，主张坚强的纷飞。